感谢伊真哦，咱继续来看台南市龙基巷的火灾，造成5个人死亡，5个人哦，拢是伫大个铁厝找到遗体。台南市政府是表示讲，大个铁厝是伫管的违章建筑，会排时间来拆除。学者嘛提醒讲，大铁厝要特别注意消防安全，上好嘛要装火灾的警报器，来争取逃生的时间。 台南六甲龙基巷火下一家5人死亡，引起社会注意。对避难团出国的大汉查某囝嘛，赶紧回来见亲人最后一面。六甲区公所就是透早代替家属感谢各界，后续嘛继续协助成立信托辅导，让大汉查某囝会当继续读册。他们会有心辅师来做一个陪伴，然后他的一个好朋友也会都会陪伴这个小朋友来度过这个难关了。当然有一些社会人士要进行一个捐款救助这样的情形。 那个家属那边也开会，在公所的脸书那个请家属亲友们来委托我们来公布他们的一个捐款的账户，然后之后的话会进行一个信托的动作因为在信托的话，以后让这个小孩能够在高中、大学能够来顺利的来求学。火下一家5人死亡，全部拢倒伫透天3楼大铁厝的所在，检方目前嘛正在调查。经检察官相验后，发现5名死者。 均全身烧伤，且因吸入浓烟窒息死亡。学者表示，伫厝顶大铁厝伫台湾真普遍，一定要先想好讲，万一若火烧厝袂安怎走，一定要留逃生的路线。伫咧厝前厝后，嘛要有露台做避难空间。如果真的是要大盖铁皮屋的话，你一定要留下一个所谓的开放式的一个避难空间，万一 有烟跟热往上跑，或者是甚至铁皮屋本身发生火灾的时候呢，你有一个开放式的一个空间的话呢，你可以在那边。那如果这样的话呢，那个烟跟热透过铁皮屋从这个窗户跑出来的时候呢，你就不会受到烟热的影响。目前台南市列管待拆的违建数大约有33000件左右，已有危害公共安全。 新旧一律列入优先拆除。另外，风声讲，因为龙基巷咧甲电池充电，才会导火。商局讲是真有可能，因为13火拄拍花，温度降袂落来，14才开始现场调查。亚干务局是表示，这栋的大铁厝是列管的现有违建，即马火烧顾虑到公共安全，等消防鉴定了后，得安排甲拆掉。记者综合报道。